哪个阶段都有说爱的权利，但是一个养活不了自己特别穷的人，他不配成天满嘴的爱爱爱。那去吃饭买早餐的时候掏不出来钱，给他说那我给你扫10块钱的爱，孩子上学交学费交不出来学费，给老师说哎，我给你交5000块钱的爱，晚上做饭呢也不用买菜，炒一盘子爱吃吃，真是没明白。我认为的爱就是要花钱，要不然就是打嘴炮。我怎么爱我妈，给她买房买好吃的，我妈妈不开心了我就给她买衣服让她出去玩，老公创业给她钱，这就是爱。哎爱爱爱，两手掂个拳头去看你妈，妈我爱你，你妈需要你爱她吗？哎我得陪着她，你自己天天吃了上顿没下顿，房租都交不上，哎你爱你妈，你妈不揪心吗？哎我孝顺孝顺，什么是孝顺你都不懂。孝孝养父母之身，给她生活费给她吃的，忠孝养父母之心，忠孝就父母不为你纠结不为你操心，觉得你过得好。大孝养父母之志，大孝就是父母提起来你就觉得荣耀自豪骄傲，走到街上抬起来头挺起来胸。所谓的孝并不是你穷的跟啥一样不挣钱啥也没有，在父母旁边啊陪着他，他替你着急他替你操心，你割自己的肉让他吃他开心吗？